这讲我也是在那吹气。这叫了怎么了大板来？嗨，我的好兄弟，刚吃巴登。好，亲爱的，我的嘎鲁，一小美女。哇，最近越来发的帅气了，刚吃。对，我的嘎鲁一小美女 ，Let's go， 好久不见。Let's go， 好久不见，我的牛肉干现在到哪里了？你的牛肉干马上就到了，你的虫草今天寄了。虫草啊，虫草今天寄了。寄了，我给你那个发了，你没看，真的，你拽。还没有看到，那我的牛肉干呢？你的牛肉干和赛过后吃了。你吃了？赛过后吃了，不是我吃了。那是我的，你凭什么给我吃了？你的牛肉干不是我吃的，赛过后可吃了。赛后狗是谁呀？赛过后有一个过后可吃了。过后是谁？过后汉语怎么说？我不知道。他给我吐出来，那是我的。我怎么抓出来？他是天上飞的耶。过后是天上飞的一个。你才在天上飞，你吹牛呢？什么吹牛？牛在天上飞啊？不是牛在天上飞，过后天上飞。我的牛肉干是不是被你吹天上去了？不知道。老鹰秃鹫，哥吃。开玩笑，我那个镇里面刚刚到了，那个冲擦机了。牛肉吧，我这个星期一寄给你啊。哈，这个星期你都说了好几个星期一了。昨天我给你发视频了，你没看到吗？啊，我一会儿看一看，虫草已经发货了啊。你微信里面看一下嘛，我一个一个的发了呀，我在哪个地方？好。真的是你这个一点点不理解，我村里面怎么可能有亏的呀？哦，对，没事儿。实在牛肉干寄不过来，你寄头牛过来也行，他跑过来。寄2个牛头可以吗？可以。OK， 没问题。接了，或者你寄2头牛，让他自己跑过来。啊？就是你寄2头牛，让他自己跑过来。他已经死了，怎么可能跑过来了？你可以不让他死呀，找头活的。这种没有。这种的没有啊？对，这种没有。寄什么天什么，那是什么？今天晚上怎么办？你说吧，我听你的。想不想吃人参果？他老诱惑我，旭日哥。真的。说实话，我还真的没有吃过人参果。想不想吃枸杞？想不想吃枇杷？他老诱惑我，我都没有吃过这些。想不想吃人参果？我不想吃。今天晚上绑10绑20根本就不打，只能打中吧。为什么？因为我不会打呀。你不会打，我就非得让你打。人参果，枸杞，枇杷，贝母，啦啦啦的啦啦啦啦啦，那些都是衍生的。太小了，我看不上。我要这么大的人参果，这么大的枸杞，这么大的枇杷。太小了，我看不上。这种3个人参果可以吗？你那么点，我一口吃。这一盒里面煮的话，5个人随便可以吃饱，真的。我要吃这么大的人参果，这么大的。很多了，已经很多。你就那么点点，跟羊屎豆似的。我不要。拍你嘛，你按那个声音都接装嘛的，你不得上。你那个面咋个人这么的牛个呢？你这么老空个当个到那了，从空有点像你哥哥，从空高中就这了个。哭叫拉毛布。狼着面咋空这的？拉毛布哥哥，你想吃哪个？拉毛布哥哥，你说吧，和他打一头牛。
那到时候怎么分呢？我不会杀牛啊。我们不杀牛，已经杀完了的那种买，现是杀，现是买那种我们不做。就这样。如果就今天晚上打的话，就打中吧。但不要打太大，可以吗？我们太有票。对的，那可以，那打小一点呀。就我输了的话，寄一个这个，明天寄呀。那我输了，我给你寄一盒鲜花饼吧，老贵了。是鲜花什么意思？你知道吗？一个鲜花饼要用10个最贵的那种鲜玫瑰花做成的，可贵了。我给你寄一盒鲜花饼，一盒里边有15个。你给我图片看一下，我不知道。好。鲜花饼别做的，别你妈了。刚刚那个女找你了，但俺家们不要么从嘛，俺从看就等俺们去看嘛，跟着做就么做嘛了都，他不要你妈了做。你那骗头过来的，等俺如果是那被子冻入的去么那吧，不要你妈了做。你那骗头过来的，你骗干谁头那倒过来的，等俺了骗倒一你，不要你妈了做倒一。那你脏不嘞？你知道吗？这么一个饼要拿云南最贵的那种玫瑰花瓣做的。这个是一个饼子，我吃过呀。你才是一个饼子，里面的玫瑰花是云南高山海拔4000多米上面长的高山玫瑰花，10朵玫瑰花才能做出这么一个饼，特别贵，比你的饼木贵多了。有几个饼子？一盒里边有15个饼。特别贵，就在那个单曲对象在那儿，可是对象最就是了。4000多米海拔高原上面长的玫瑰花，采下来比虫草还要贵。这个专门吃的时候有，这个是月饼吗？月饼不是月饼，这是鲜花饼，里面全是高山野生玫瑰花，比野生虫草还要贵。鲜花饼我反正没吃过，今天晚上试一下。这一盒买的话大概多少钱？大概得1000左右吧。我输了的话一盒这个寄，你输了的话一盒这个寄。你那个一盒多少钱？有1000吗？不管是不是1000，你不用管，反正我寄一盒。你至少寄2盒，我这一盒里边有15个饼呢。2盒。我亏大了。我这一盒里边1000，15个饼特别贵。这个我家里面说这个一个2块钱，我们家虫草还有说一根2块钱的呢，你信吗？高山4000多米海拔的野生玫瑰花，跟虫草一样难采。你不要骗我，不用记这个，不用记这个。我不骗你，虫草我们家还有说2块钱一根的呢。不用记这个，我看一下啊，看一下什么哈？你才是哈。特别贵，比什么贝母人参果都要贵。不是，人家都说一个15块钱，一个15块钱。那我这儿还说的虫草一根2块钱呢，你信吗？这是人工虫草吗？对呀，他们说的也是人工鲜花饼。我这个是野生鲜花饼，是在那个云贵高原上面的鲜花，野生玫瑰花做的。啊，这个不大，这个不大。哼，你不打我也不打。哼。瞎给嘛，这个的嘞。瞎给嘛。Zaro瞎给嘛，不要你嘛。Zaro瞎给嘛。哦。哼。这样叫的不错，Zaro瞎给嘛，真的。Zaro瞎给嘛。哦，对，Zaro瞎给嘛。对，Zaro瞎给嘛。哦，你是Zaro瞎给嘛吗？你也是Zaro瞎给嘛。我是男人嘛，怎么可能瞎给嘛？男人，那你就上给嘛。男人对，撒给，男人是撒给嘛。撒给。对，三毛嘛，硬的，少的，看的那种。撒路。啊，我输了的话，这种寄2盒。我输了一盒鲜花饼，老贵了，里面有15个。我真的不知道，他们都说一个15块钱。他们还说你那个一盒就10块钱。你换一个，你白的换一个，你动个脑子好不好？瞎给嘛。那我给你寄云南就是最贵的牛做的牛乳糖，
啊？那个牛乳不是一般的牛乳，是最贵最贵的，就是荷兰杂交的牛。整个世界上是西藏的牛是最棒的。我那个是荷兰杂交牛。杂交牛不需要杂交牛是什么？一点养也都没有。我们这边西藏的牛肉养大的很，真的。你真的是傻的。这个是真正的野生的人参果。我那个牛乳，跟你讲，真的不是一般的牛乳做的，真是纯荷兰牛产出的奶乳，然后做的牛乳糖。不用了，我输了的话，我寄两个这个人参果。可以。啊，我输了，我给你挑个库卡伊。你库卡伊谁会看的？我们不想看你的库卡伊，难看的库卡伊。哎呀，我现在库卡伊，我说他们排着队看都看不着。那你让他们真的陪着嘛，反正我们家人们不喜欢看你的口开的，伸开，伸个锤子，怎么锤子？哎，我给你寄个锤子吧，这个锤子是我祖上传下来的，高端的大锤子，你用来锤什么东西都特别好用，特别顺手。哦，我祖上就这样锤吗？对，我祖上给我传下来的超级无敌大锤子。这个不要，我就打声卡。我不接，我那声卡太贵了，你那2盒才多少钱？他们说的1盒才10块，不打2盒才20。不打，算了。打个那个舞蹈嘛，跳个舞嘛。可以打个舞蹈吧。你的那个口开伊，人家要配对看着我。我看一下什么样子的口卡伊。那你呢？你说了算，反正我可以跳舞。我看看你在哪里，你照一下旁边，我看看。旁边没有人呀，只有我一个人呀。我都听到刚才有人跟你说话了。他们两个走了呀，有2个人走了。他们两个已经快到11点了，要睡觉时走了，明天早早起床。那你跳库卡伊不好看，发红包吧，发520拉莫尔夫哥哥。有吧？公平这样好。520是52块钱还是520啊？不想发520，我给你发520，我吃多了吗？长得也不怎么好看，像香蕉咕噜一样，真的是。说实话，你最近有点憔悴了。我这个旁边人马多得很，知道不？人马你知道？哦，人马太多了，现在你这么憔悴呀，你该养养身体了。养身体，你看嘛，天天就这样呀。哦，身体要保养，好好保养一下啊！身体好好保养一下哈。现在的身体，你天天靠这么多保养，你现在还这么个损仔。现在的身体不足营养，你不用担心。Let's go。你要是输了的话，那你就现场给我们表演一个舞蹈呗。西藏的摔跤舞。摔跤舞怎么跳？哦，奥利给！像功夫练一样是吧？展示你的大果。像功夫练的时候，就这样嘛，就这样的动作是吧？不是。你知不知道日本的相扑、蒙古的摔跤舞？到时候你的那个手机屏幕里面可以插吗？可以。哦 ，OK， 没问题。好 ，Let's go。10分钟的吗？5分钟的？随便。10分钟弄，我不会弄。OK，Yes, my go。Yes, my go。你别你我这只有10分钟了耶。哎，兄弟们，来 ，Let's go。哥哥姐姐们，家人们。保时捷一个打一下嘛，兄弟们，看他的实力，不要你们好了。一个保时捷雷克萨斯570，一个保时捷干到能看见这个在，黑米热气球上，兄弟们，黑米热气球有的话现在上，兄弟们，黑米热气球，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们，不要你们好了，就干到能看见这个在都在记着去做了的，感谢大哥，
所有的大哥大姐说哥们，你们一起加油一把呀！干嘛个东结果是垃圾的是别你妈了，从这哪干着了嘛的呀？蒙古松东抓这个所有的大哥大姐说哥们，你们娘的都在记着记着啊！娘的都在记着你们那么娘的，还早兄弟们还早，不着急。3200多个人，欢迎我们的开心哥43级的大哥，你妈了子！欢迎我们的康巴哥，欢迎我们的康比破哥，欢迎我们的王哥，欢迎我们的斯纳切人，3200多个人，每人送一个墨镜可以吗？黑米的掉到黑米的，不要你妈了从，每人送一个墨镜，兄弟们，每人送一个墨镜，没得这个黑米的，刚到能看见的个子，没得这个黑米的倒到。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一人一个墨镜，兄弟们，欢迎我们的开心哥42级的大哥，赶紧去啊我，去了赶紧去我们的扎多，39个小星期，你们能把小星期升级锁定。感谢四川老母，感谢我们的888大哥，欢迎888大哥来了，不要你妈了，出来了。不来了就这里送了个888大哥38级的888大哥，感谢你大哥，11个人的小星期你们能把小星期你们能把装模节的，感谢边马王子大哥送来的这么多的，谢谢白总，感谢11个人的小星期兄弟们。还有1分钟的时间，兄弟们，还早，1分钟的时间，不要你妈了总。1分钟的时间，慢慢来，兄弟们，40秒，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40秒，一起加油一把，兄弟们，40秒，一起加油一把。你妈了，做半点你给了杨家去干到那块去，这个是口干一起插几个料。节目碰见那口干一张我插的，别的帮我点那个下马眼容易做的个做上个，那个那来对不对呢？别你妈了从，赶紧去。321的时候，大家一起开炮一下，兄弟们！321的时候，准备好了没有，兄弟们？准备好了没有？站地，加能把做个啥到？3、2、1，开，兄弟们！现在首次翻倍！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私人飞机保时捷有的话，现在开，兄弟们！私人飞机保时捷，所有的大哥大姐们，感谢白总！谢谢白总送来的私人飞机，其他大哥大姐有没有私人飞机？兄弟们，现在是加成，兄弟们，再有没有私人飞机保时捷？私人飞机保时捷有的话，现在打，兄弟们，私人飞机保时捷有的话，现在打一下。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们，感谢刚出兄弟，谢谢，欢迎我们的，哇塞，别你妈了，欢迎9月天竺哥，嘎总来了，你妈了，送来的直升飞机。一起加油！现在首次翻倍，向你哥哥做，不要你妈了，感谢9月天竺大哥，谢谢大哥，你妈了，家人同步，你把300一把同这个干到能看见这个在广州这里带过来，没生动抓这个，现在有没有正式飞机、私人飞机，兄弟们，现在是加长双倍，第一把的加长双倍，得了，给你妈了，感谢9月天竺大哥，再次送来的破烂的交哥哥这里送了个感谢我们的白总哥，谢谢白总。白马王子大哥，感谢你破费了，大哥，不要你妈了，送来的那么多的礼物，感谢白总，谢谢。他得彩印啊，白总都9月天竺大哥，你们两个休息一下，大哥，帮一帮，休息一下。还有3200多个人，后面有很多大哥，吸收了月饼个大哥们，个从那个都在记得娘不就做了什么呢吧？那时候个帮一帮你，给了考药的个呢，不要你妈了，做干么有了这节目投他接了。不要你妈了，投他接了，干到能看见的个是投他接了，把这节目下给嘛喷的，不要你妈了，从的。137了，不用嘛，是什么？137了，肯定要。还的。没得，大哥按照装过来的，掉线装过来的。掉线了，不好意思，兄弟们。帮一300个人关注下，帮300个人关注下，帮上300个人关注下，兄弟们，家人东北你把3带了，没剩下个关注去接入的，卡住，大家要再等个。家人东北白总，然后我们的嘎总，然后137了大哥，没剩下个关注去接入的，希望能把卡住。真搞弄。别你妈了，子弹。你做惩罚吧，饶了你了。这样，你惩罚做一半，本来刚才要让你跳5分钟的，你跳2分钟就行，跳吧。这
这个时间没到呀。谁退出了谁就输，这不这是江湖规矩。自动退了呀。是你自己退的，我看到了，做惩罚。我自己退，我疯了吗？我们2个票我退，我疯了吗？0人的3个别你骂了中，凭什么？你骂了中，你骂了中，不是骂了中，你骂阿鲁，你骂阿鲁中。哎，不是骂了中，你骂阿鲁。做惩罚，把你退的。不是我故意退的，这他自动就退出来，发誓。好，如果你做了错事儿，然后你要跟帽子叔叔说不好意思，我是不小心的，他就不抓你了吗？我怎么不需要说不好意思？你要跟帽子叔叔说我不是故意的，不要抓我了，难道就不抓你了吗？做惩罚。他们自动就退过来了呀。那反正不是我退的，就是你退的，因为我这儿显示本场 PK 我获胜。做惩罚。什么跳舞吗？愿赌服输。跳舞吗？跳舞。你查一下日本相扑或者是蒙古摔跤舞，给我跳。你给我看一下视频。可以。0退你妈了，怎么妈对着中？这人这人都够对了，你个卡路退到了这的。昨天晚上也退了好几次，兄弟。希望能把我的榜1和榜2、榜3没参加个关注记录看住，然后我们的四川栏目榜5、榜6、榜7、榜8捏个关注记录什么的，我们捏个。等会儿，这个有点太裸露了，我找个不怎么裸露的。这个不是跳舞呀，这个是黑狗呀。0人的别你妈。好，你放。你放。好，我给你放啊。放的。等一下，我给你找一个。啊，八字那个歌叫什么？家人们？直接放这个呀，给我放的。不是这个。啊，八字那个叫什么啊？那个，你现在放不大。啊？现在放不大。为什么？现在是 PK 当中，还有1分多钟才能放大。APT 啊 ，APT OK。APT 啊，八字，来。把腿给我拆开，相扑是怎么扑的？把腿拆开。把腰扭起来，屁股撅起来。他好胖啊，家人们，他的体型跟相扑好像。他好胖啊！不够性感，性感一点。可以的吗？阿八，虽然你跳的不咋地，哎，你跳的没有那种感觉。刚才会打物资就好了，这样都能赢，是吧？对，是吧，拉马布哥？早知道我就打他的人参果了。打5分钟的。什么？打5分钟的。什么意思啊？
哎，等会儿我怎么反不过来了？反正太长了，所以我断播了。你断播，你怨人家时间长。等会儿我反不过来了，怎么办？啊，好了。开5分钟的量吗？下单嘛。打这把打什么？就你输了的话，跳可可以。那你要再输了呢？我再输了的话，我可以模仿其他国家的舞蹈。那你输了，你把人全甩给我，你下播就行了。啊？你把你的家人们全部都给我。你疯了吗？Zero 下给嘛，就是的。呀，露下给嘛？我的下给，我的你的虾怎么了？家人们不是东西，都是人啊，怎么可能给你？家人们，他说你们不是个东西。肯定不是东西，都是人啊对方的家人们，他说你们不是个东西，要不你们来我这儿吧？你们来我这儿，你们是我的宝宝。不会来的，你这个你放心。我的家人们是我的家人们，你的家人们是你的家人们，这两个公图不一样。该打的 PK 打破三个呢，打破三门个呢，走 ，Let's go。来，一会儿继续罚你，想让你跳什么你就跳什么，我在网上继续找。没问题。没问题。没你妈的这么问题。一会儿我放成龙老师的打醉拳的那个音乐，你给我打一套醉拳。可以打呀。OK， 跟这个不一样。一会儿我让你模仿一下成龙老师是怎么打醉拳的。成龙老师是我的老师呀，我怎么可能不会模仿呀？好的，好来，你发起5分钟比拼模式哈，不可以打暴击卡。打暴击卡什么意思？暴击卡的意思就是把你给爆了。大一，看兄弟们！首次送礼翻倍，首次送礼翻倍，首次送礼翻倍，兄弟们，对。首次送礼翻倍，首次送礼翻倍，首次送礼。首次送礼，加油，保时捷！哇！加油，保时捷！谢谢希日哥。哇塞！哇，我就想做这个，这叫什么？这叫天竺九月大哥，欢迎137路大哥！欢迎137路大哥！哇，哥哥你们有啥啥啥，感谢我田大哥，谢我田大哥！来，哥儿姐们加油吧！9月天竺大哥再次送来的热气球，欢迎神！你妈了葱！谢谢！欢迎我们的知足茶了美女，谢谢美女送来的这个墨镜。别你妈了葱，干到能看见这个是大个了，向你哥哥做。干嘛这大不就黑啥么个？从哪个来给你点赞的这大肉的什么能吧？榜1、榜2、榜3、榜4、榜5、榜6。榜7给呀到对了，干到能看见这个是广州这到的呀。家长同胞的你把3把3对了，么人家个广州就的什么能吧？么人家个卡住。我干这嘛用，感谢没错，谢没错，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一起加油一把啊！欢迎我们的阿大哥，谢谢阿大哥。刚出版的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榜1榜2你可是家长结巴也到对了，不要你妈了，怎么人家个广州接着的，么人家个家长同胞你家长结巴也到对了，么人家个广州接着的。感谢抖音官方，感谢抖音平台正能量直播绿色直播兄弟们，谢谢知足茶了美女，谢谢。321的时候不要你妈了，从私人飞机有多少开多少兄弟们，私人飞机和保时捷3、2、1，开兄弟们！现在开私人飞机保时捷有多少去开多少兄弟们，私人飞机保时捷有多少去开多少，大你妈了，从加长卡了，刚到能卡记得跟着一起加油一把，现在是加成双倍。那个破烂肉交给这里送了个，哇塞！感谢白总，谢谢我们的人情广播先送来的私人飞机，一起加油，兄弟们，一起加油！现在是加成双倍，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对面来了，兄弟们，开！现在开炮，兄弟们，现在开炮，兄弟们，现在开炮！私人飞机保时捷有的话，现在开！感谢137路兄弟！破烂肉交给这里送了个，感谢137路，感谢我们的康巴姑娘，谢谢康巴姑娘，谢谢知足茶了美女送来的热气球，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们，差距不大，现在首次翻倍，
感谢康巴姑娘，现在谢谢送来的热气球，别你妈了，现在加油一把，现在加油一把，兄弟们，现在加油一把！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今这个洞你这等洞，别你妈了，差距不大，兄弟们，榜一、榜二、榜三、榜四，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一起加油一把，最后团结就是力量，收他！感谢我们的人情公布，谢谢，赶紧去给了，别你妈了，破费写的大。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现在是收他，感谢我们的九月天主大哥，谢谢九月天主大哥，赶紧加个各种，差距不大，兄弟们，你妈了，你这年动的，你这激动，你这大，弄着生一起激动，弄着生一起，你们弄着生一起，差距不大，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最后投他，兄弟们，最后投他就马上的，不要你妈了，我马上要节目。感谢137路哥，哦塞，人情公布个东西以后接他的去破烂的叫个这了手搞的。感谢兄弟，不要你妈了，谢谢制作茶了美女送来的雷克萨斯武器类保时捷钢车八代的直播间里面，他干到能看接他们的，不要你妈了，谢谢，拿下来，拿下，兄弟们拿下。感谢2个字做一下，大哥，感谢2个字做一下。人情公布这个的粉丝加多少么子么个？粉丝等价走路，粉丝等价什么的嘛？人情公布家人懂不对？粉丝等价走路，感谢2个字做一下。没送到俺家个呢，人情公布了，不要你妈了，怎么等价个光头肌肉卡住老样？没送到之前个没等价做狼床的，家人懂不对了，没等价个光头肌肉，家人你把对了，没俺家个光头肌肉，家人你把都300年了，没俺家个光头肌肉什么的吧？家人你把都300年了。白马王子大哥的137路大哥，家人一万9月天主大哥可以制作茶了美女，9月天主大哥的制作茶了美女，你家人一万的俺娃你们参加个光头节日的，9月天主大哥在家人一万的日你把牛哥呢，别你妈了，做日你把中哥呢，但前那把个中山嘛在农业嘛，你了给家了吃了bon了这个你就有人啊你了就给家一嘛就看就嘛就招牌嘛嘞。我呀，家老你把吹牛跟那牛角的，怕中跟那牛的眼口个，家人一万9月天主大哥这个子对了，没参加个关注就，制作茶了美女点点关注，康桑那点点关注，人情公布的样什么那吧，人情公布没参加没做规嘛的家人同步没参加个关注就的3、2、1，点点关注兄弟们，人情公布没参加个。江湖规矩啊，偷塔都不算，最后3秒上的票不算。我这节目不用说，过去。你现在有100多万粉丝，你就小看我的话，你就直接说一下。刚吃八的，我就小看你，你说一下。刚吃八的，我确实没大看你，因为你也不大。真的是，过去做惩罚。然后下给嘛。3分钟，变瘦表白公主八点，然后变跳酷卡伊 ，Let's go。刚才只是说跳酷卡伊，你没说还要加表白。加了呀，因为我有抖音以后呀。你临时加的不算。刚才说的就是跳舞。人家有实力，有抖音以后的话，人家说了。你有10个加进话，你提前没有说，你不能临时加惩罚。你刚才打之前你怎么没说呢？你打之前要把惩罚说好的，你光说让我跳酷卡伊，上一把我也是让你跳的舞嘛。跳，过去。哼，你玩得起啊？你玩得起吗？你玩得起吗？刚才惩罚说加表白了吗？不是我玩得起，我没有输，我是赢了。哎，你这个下给嘛太你输了。长久狗肉，所以就是我叫你长久狗肉。别人给你做惩罚的时候你不做，肯定玩不起。这个 Curry 还起个英文名，土不土洋不洋的。没有 Curry， 走。我要放音乐吗？要不你给我放啊？放的。酷卡伊，爱气人，我气的就是他。看一下真的怎么样？
强。抓不进去。还有1分钟，还有1分钟，哎！音乐都停了。音乐，其他音乐换吗？这么大气的镜子歌，惹你吗？真好看，这些歌真好看。哎呀，他惹你吗？耶，我打黄英大哥能干对人，黄英大哥旁边干对戒指，打黄英大哥旁边光头手。接了，榜100。家长东部一个383，我听了。人家听不能把人情公布和可以，榜100。9月天数大哥空能把3了，人家我接了。什么榜100接了？你刚才不是说要打榜100吗？接了。没有说我打榜100。你说了榜100，榜100，榜100。没说啊。没说榜100我不打。榜50。榜50我不打。榜30。榜30不打。榜20。榜20差不多。可以。惩罚。凭什么你说打什么我就要听你的，我说打什么你就不打？今天晚上我屏幕里面刷礼物这个大礼物那些我看不到，所以就是榜20打的话有点难呀。看打 PK 是不是输家报仇，输家来定？我说打什么就要打什么，对不对？我输了，我说了算。上一把你说打总榜我就接了。惩罚，先说惩罚能不能结束？我看一下。惩罚很简单，让你跳什么你跳什么。可以啊。可以啊。Let's go。榜50。榜50不打。你看看，我们输家来定。榜50太头晕了，那么办弄着了一样。榜30。榜30也有点难。难就难，我也难。你难我也难，大家都难。他先给嘛菜的，但不要这样说好不好？那么为什么我每次都听你的，一让你听我的时候你就不干？你个大老爷们儿！我听了呀，我听你的话呀。榜30。群正，就看榜。总票他有备而来，他总票有大哥。榜20大姐，榜20大。你给我放小。没事，不用你骂了，总打。这是他。我们的榜一现在榜一所有的大哥大姐们，现在我们的榜一人情公布，粉丝700人贴。家人们，榜30、榜20，我听你们的，要不榜20，榜30我也怕站不起这个点了。要不榜20，137路大哥没加关注记录，9月天数大哥没怕，我还有10票。你骂了可以啊。你骂了个中，榜20。我是骂了个中啊呀，我不是骂你的。榜30突破一下，榜30。榜20可以吗？榜30，我输家来定。好。榜30，开个会。开个会。榜30。哎。哥哥姐姐们家人们来，有热气球扣1，有比心兔子扣2，来兄弟姐妹们哥哥
家人同步讲到我们跟动的个137路跟动的个9月天主大个跟动的人情公布大个跟动的个보게 주라 다 칸선나 칸비 포게 자른 제바 가와 티차니 마정고 주체나 바 머리를 그렇지 조리를 제로도 힘은 바 머리를 그렇지 조리를 现在大兄弟们加成日期就힘은 바日期就안나라日期就제로도日期就电话日期就제만요도 뭐게日期就没一个日期就也没那么没一个日期就也打的是帮30家人同胞呢家人3000我们也到对了干嘛没有大个的没那么没这个日期就的电话日期就节嘛就是没这个日期就的没那么一人一个日期就前面没有上过的一人一个日期就可以吗前面没有上过的一人一个日期就兄弟们日期就欢迎137路最后3个日期就加油最后2个日期就感谢我们的去给了谢谢兄弟最后2个日期就加油最后2个日期就电话日期就节嘛牛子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2个日期就加油兄弟们2个日期就感谢我们的钢琴巴大哥最后1个日期就加油钢琴巴大哥赶紧加过最后1个日期就兄弟们最后1个日期就你们了做日期就接到个他妈家长满了那娃嘛跳感谢讲到我们莫拉送这个的嘛321做的从嘛个日期就这接入的电话日期就接满牛子家长这票多路人的票多路家长各万能够最321看兄弟们感谢유부大哥谢谢유부大哥家长各万钢琴把个日期就接他的137路个日期就接他的家人这几把能够最没这个日期就这的没那么没这个日期就这的上网不做着出去什么一人一个日期就兄弟们现在是3倍首次翻倍没这个日期就这的没这个日期感谢人间公布大哥再次送来的日期就其他大哥大姐们感谢我们的抗日和137路感谢我们的扎刺就这样兄弟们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电话日期就马家这个没这个日期就这的日期就电话接马牛这个没这个日期就这的么那吧日期就接马牛这谢9月天主大哥够了9月天主大哥的人情公布大哥前能把可是东接个嘛的感谢我们的自助茶楼美女送来的日期就这样兄弟们你们了这家人3起码的报了日期就接到个么那吧家人3起码的报压力有点大这次压力有点大你这个家人这个137路和家人这个137路和日期就接啥子感谢没去你妈大哥大家人讲啊能够最没讲啊个日期就接到个这个什么那么没讲啊电话日期就接嘛牛子没讲啊个日期就这接入到家人讲啊嘛的报了你这干嘛的利用么装我再次说别你妈了做事感谢137路大哥再次送来的日期就跑了这个这里送的个家人绝对能够最家人绝对你妈大哥能够最没的这个日期感谢西哥送来的日期就这样兄弟们一人一个日期就你妈了做的感谢我们的嘎桑破了送这个就打别你妈了做打开啥的感谢我们的彩铃多姐感谢我们的棒就这个破了送这个就别你妈了做打家人干这两个家人这上这一讲啊这对这等就接家人这个没错家人你和你妈能够最没这个日期就这个什么吧前那把黑米有那黑米的接着啊黑米有那黑米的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别你妈了做大人那爱吃啥去开的大爱吃开的什么那把没吞的去接着啊没这个日期就这的电话日期就接嘛牛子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一人一个日期就加油兄弟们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一人一个日期就加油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一人一个加油兄弟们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一人一个加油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每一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感谢137路大哥哥赶紧去破了送这个就别你妈了从你这个干个家人同步这一讲啊这对就这个年别你妈了从家人年咋地能够最没个去就的没个电话日期就接嘛牛子没个什么那吧没个么子给嘛的没个个日期就讲那你这开么开找个啥别你妈了从么个找个啥么个家母家人讲啊家母家人这上家母家人这趟家母家人这嘛到的日期就接到么个大日期就接到么你这个家人你也嘛的报了日期就接啥什么那吧家人你也嘛的报日期就接啥没对那娘的去接了电话日期就接嘛牛子没这个日期就这的帮1帮2帮3帮4呢家人同步呢家人讲啊个也到的了利息接个啥么个利息嘛接啊什么那吧利息嘛接啥子公么超了嘛接啊
节差是没够差了，够他跟我吵了嘛家啊。家常的钱那把个娘不连肉啊，什么那把家常的娘不连肉啊，娘不，什么个，没得这个什么的什么那把没得这个什么的，什么个家常的娘不连肉的娘不。家常的娘不都在接着做的，没得这个什么的，什么个什么那把什么等，没得这个什么的。哦呀，就这样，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小心心有那小心心，这年3级1娘不，所有的大哥大姐说给你们，最后6个墨迹，最后6个墨迹，5个墨迹，什么啊，休就什么一，感谢137了，什么什么那把什么休就什么节嘛牛子，什么掉的什么那把，等下什么节嘛牛子，什么休就的什么不要你妈了，什么上加油，彼此马进的家常嘛来那娃嘛的什么那么家常听见没你2个了，什么上不要你妈了，感谢康巴汉子破了送这个去，最后一个墨迹 ，OK， 拿到了，兄弟们拿到了，打我的人，不要你妈了，我的人。等下日期就节嘛，你是没节个日期就什么那么没节，感谢我们的财力多吉兄弟破了送这个去，没节个日期就什么那么，等下日期就节嘛，你是没节个日期就接着的，没节。前面没有上过日期就的8个人的日期就加油兄弟们，8个人的日期就加油兄弟们，3、2、1，开兄弟们！现在日期就兄弟们，日期就。等下日期就节嘛牛子，我呀家人等把节把各哇接哇，捐你接上接一捐啊，这日期就节个啥么个？等下日期就节嘛牛子，日期就节嘛牛子，家人你咋你咋上？你妈大哥能够最末的这个日期就这播一下，你妈大哥播一个日期就你妈大哥播一个日期就家人你咋去吧？家人你咋你吧？137了，家人你咋上？咋一？家人你咋个吧？播一个晚酒这个了，晚酒大哥播一个日期就137了，大哥能不能播一个日期就康巴哥能不能播一个日期就康巴汉子大哥能不能播一个日期就137了，家人你咋接吧？137了能不能播一个日期就家人你咋接吧？家人你咋个吧？能不能播一个日期就家人38康巴男子这个康巴男子。破了送了个去，不要你妈了，他等着人的，他多来的嘛，多那么多来的，就这样，兄弟们，感谢137了，谢谢欢迎大哥。你妈了，最后7个人的日期就兄弟们，前面没有上过的，等下日期就节嘛牛子没等个日期就去接着的没等个，感谢我们的康巴汉子哥，谢谢送来的日期就，最后6个人的日期就兄弟们，最后6个人的日期就。最后6个人的日期就兄弟们，时间快到了，他对谁从人，他不要你妈了，从没准，他真是这样的呢，不要你妈了，从没黑，他怕好脆的做了么子，这么这么黑的，家人38了，干嘛家人个，家人38了，干嘛家人个，家母，家人38了，干嘛家人个，儿子个，不要你妈了，从旁在黑上没的。加油兄弟们，家人你咋个的身体你了休久的，家人你咋个的身体你，时间到了，打麻将给你们吧。家都一起去接的，才是家都一起去接。我看看啊，打最前 ，OK。卡住，做惩罚。来做惩罚，退后。什么做惩罚？你说了呀。你瞧不起我，你就明说。你的榜3是多少票？我榜30。我榜3是148。148。我榜3是153。你瞧不起我，你就直说。你的榜3是100多少？你100票我都看到了。哦，对。嘿个嘚儿，退后。来，给我跳这个。你先看一下怎么冒犯。
当的接待黑人热黑们呢吧，这是么惩罚这个，前那么三八四公报满仓，公报满仓，看着。哎，可是。先给我放大，你先看啊。这三八中午来的。好，就这一段，从这儿开始啊。第一个动作啊，螳螂拳，大鹏展翅，干一杯，藏龙卧虎，哎，对，咏春。来，看明白了没？多长时间？3分钟不许停。放大。来，我就给你放个音乐啊。这还没跳就醉了。等会儿我给你放大。哎，我取消，然后给你放大。哎，你也要给自己放大。放音乐。好。有点英雄气概了，哎，有点劲儿，浑身绵软，哎，对，大鹏展翅。你这是猴子捞月，跳2人转。假设你现在喝多了，你又想打人，想给他一拳，你又没有劲儿，来个猛虎套爪。有点劲儿啊，坚持住。叶问，还有1分钟，还有1分钟，快，没到点儿，来个劲爆的来。来，要倒又不倒的，倒下，喝多了要倒。哎，来了一个贼人，你要打他，干他，给他一拳。来了个美女，你要英雄救美。美女来了，英雄救美，你要保护她，你要把她抢过来。好，要不是这个美女家们，她真没劲儿。养养身体吧，港赤，我能看得出来，你最近太虚了。你看你那个肚子，你是不是天天喝呀？喝多少？喝白开水。
喝白开水肚子能那么大？男人肚子需要大一点。太虚，你看，就这么一会儿冒汗了，已经气喘吁吁，头发也掉的没多少了。你快吃点你的人参果，你的贝母好好补补吧。这个你不用管啊。这个圈有点累啊。太喘了，人家虚你不要讲出来嘛。高原的水养人。没在是帮机，我不知道。等一下啊。我走啦，玩的开心。想报仇，明天来报仇啊。今天晚上报仇呀？今天你都报过了，你赢一把，我赢一把，不刚刚好吗？今天晚上你想不想吃这个人参果？不想。滚！我要举报他。再见。你怕了吗？你怕了吗？我不害怕，只不过我真的不想吃你那个大贝母。你不想吃的好，我就吃。小贝母也可是。这是什么？真的。哎呀，刚刚练身体锻炼了嘛，真的那么好吃。哇塞！感谢直播美女送来的冬衣号。那个淄博美女，她天天补都补成这虚眼儿，你还支持她？你看她那虚眼儿，都补，天天补还补成这虚眼儿。直播美女不用上，美女不用上，真的不用上。美女，你还不如给我家大哥们补补，我家大哥不用补都比他强。感谢直播美女送来的冬衣号，真的。直播美女300个人关注一下，兄弟们，300个人。我走了，天天晚上你和你的美女聊吧，再见。